现在开始介绍护理管理、护理计划的部分。护理计划呢，在我们的护理管理点选护理日常作业，点下护理计划以后，就会来到现在这个画面。首先，我们示范一笔新增。我们点选新增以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是我们护理计划的内容。首先，我们示范一笔护理诊断。我们护理诊断呢，可以在这边进行下拉式选单的点选，然后我们也可以点选这边的小书，带出整个词库的部分。那我们在这边选择我们的护理诊断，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进行导因、特征、目标、措施和品质的选择。那我们就点选其中几项。当我点选完以后呢，我们按下储存，我们就可以看到护理诊断、导因、特征、目标这些都带入了。然后下方是我们的护理措施。都填写完以后呢，我们可以进行储存，这样我们就有一笔护理计划的记录了。那我们这笔计划要结束的时候呢，我们点选编辑进来，在这边贴上我们的结束日期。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时候下方的结束日是空白的。那我们的结束日期旁边这支小笔呢，我们箭头滑过来，我们可以看到上面写着依计划结束日期自动填入各措施未填写的结束日。当我们点下去以后呢，下方的护理措施呢就会自动带入我们的结束日了。那我们再按下储存，确定。好，我们这笔护理计划就完成了。以上就是我们护理计划的部分。